就这么愁呢？我意思就是看看你呗。你听我说呀，哎，我一唱歌，就这么愁呢，我心里直慌。你有啥不心的？那当初我唱歌好听，也是把你迷得五迷三道的吗？现在是我，你别闹呢！我认识你那会儿210，现在是我去了，不是310呢？我还对你迷了五分了的。你喜欢我不点喜欢内在吗？对不对？外形真的不重要，你内在全是脂肪了。现在我稀罕你这五脏六腑。你对我不应该是一心一意不在乎我的外表吗？怎么现在就啊？因为这离的婚，对别人都不在乎外表，对你在乎了。现在行，你说的哈，哥，你别在干活那酒吧还招人不？招人，你就是体重也不受限是不？我都能干的，你看，还有大姐呗。我给你介绍点大姐。我跟你说哥啊，我也要那种就是一唱歌煮个脸就盯着的那种，最好也是就是你呀唱点啥的，就你唱歌的时候没有这样煮个脸的，我拿棒子的。你知道吗？就是我是翻脸的翻脸，不要我的是你砸我的。